千户之屋高级连锁密室，无论是在布景、光线、声效方面，都力求还原主题情景。大型联动机关全机械密室，共设计有9大主题密室，于第1季推出5个主题，首期开放2个主题 ：Door 1最后的我们 ，Door 2寻找爱丽丝。寻找爱丽丝无寻找任务设置，解谜的过程中加入了各种趣味小游戏，房间难度也是循序渐进。破解谜题后会分别进入3个房间，非常适合入门选手。